OK， 那我们现在来做一下如何拆这个围斗哈。那首先你要准备2本书，那等一下这个主要目的就是让来夹这个板子。如果你们家有那种小型的虎钳，那种就是那种吸盘子式的，或者什么没关系，不重要，那就是虎钳，好，那个是最好。不过我相信他们家应该会有这种东西吧。其实我也有，不过我在这边示范的时候，因为我想大家都不会有，所以我直接用大家最容易拿到的东西做示范。那首先就是准备2本书。然后找一块比较重的东西，啊，那就把它这样子夹住就好啊，对，把它这样夹住，然后呢压着啊，只要这样子就 OK 了哈，夹住啊，那你只要夹一个顺手的角度，那像我是喜欢这样夹，比较顺，好，然后这个落尾头，这一定要热哈。那我们今天因为焊点的那个洗之前焊的比较厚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是先不做上洗。那如果你要拆这种围斗，我建议是把那个洗点的很厚，然后再一次加热完，然后再一次抽出来，这样会比较好拆。好，来，再来示范一下啊，来，这样加热哈，然后这样，然后很快的这样给它刷，然后这样，就下来了，这样围斗就拆下来了，这样速度比较快啊。那如果要把这个围斗再焊上去的话，也是一样的原则。那首先呢，先把这个看到这个白点，要对好你的白点，然后把它这样稍微这样放着。那基本上我个人建议是把旧的焊锡直接吸掉，然后再重新铺上一层锡，然后再抓。不过因为我这样做示范，所以我今天我就比较偷懒一点哈，这样啊，这样你看，好，这样就焊起来。那焊这个焊锡的话，有几个问题，说很多人跟我反映说他会看不出来它到底有没有平，好，那很简单，你就找一张纸，好，然后把它插进去，像刚刚焊这个，它就会有点小缝隙，那就表示不行。那比较好的话呢，像这颗也有一点，好，等我一下。那像这一颗的话，它这样的话只会插不进去，插不进去就是对的了。那它插得进去就是错了。好，那一张纸的厚度大概就是10条。那你只要插得进去，基本上那个就是厚度就表示不够好。对，不过怎么说？欧姆龙的围斗，特别是那个录制的欧姆龙，它的那个角的平度不是一个平面，所以它焊的时候，它的平面有的时候要靠一点那种就是怎么样，靠那个经验去判断。那我自己的话，我会拿一把小刀，然后稍微这样卡一下。其实如果你焊的久，你的工具你自己会清楚说，它大概卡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，就是 OK 的，对。因为刀子它的那个厚薄就是一个斜面，卡上去到一个程度，大概就会知道说到底有没有焊好。好，那 OK， 那大概就是先这样吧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还会再做一个比较近距离的示范课学跟示范。好，那我们先这个先到这边，谢谢。